天气慢慢转凉了，在日夜温差上呢也比较大，天气也会比较干燥，很多人呢就开始出现了咳嗽的毛病。在中医上，怎么样该来治疗一下咳嗽呢？今天很高兴请到的是万芳医院的中医科主任黄忠瑜黄医师，黄医师早安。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黄医师今天先来帮我们介绍一下，就是说在中医上，这咳嗽是分为哪些种类呢？什么种类是不是有不同的治疗方法？我想中医在做一个疾病诊断治疗，最简单有个外感跟内伤，尤其咳嗽外感就像最近这个气候改变，因为我们其实像现在的节气已经到了一个处暑的时候，处暑就是秋天有一点我们说秋老虎的时节，就在这段时间到中秋之前，它天气已经开始有一点转凉的味道在，但是因为它一个反弹性的一个热。会造成你的白天还很热，对，会让你干燥的现象。我们知道，我们一个气管黏膜最怕是干燥，一干燥的话，它容易有咳嗽现象。因为昼夜温差慢慢开始会越来越差距越大，这个时候人容易感冒容易就受到一个风寒所以感冒流行。这个时候我们在说一个属于一个外伤型的一个感冒，外感就对了，外感的一个咳嗽，受到外界的影响。对，这个是我们属于一个外伤。还有一个内伤，内伤并不是说我们说打球撞伤那一种，就是说因为你其他的器官的疾病造成你一个身体的一个不舒服，我们这叫内伤。比如说我们那个咳嗽啊，有很多其实在门诊中会发现到很多咳嗽，它是属于一个胃食道逆流现象，因为长期的胃酸是刺激你的会咽，刺激你的咽喉，造成你的咳嗽。那我们去看咽喉，看耳鼻喉科。或者是看一个胸腔科，一直都处理不好。可是我们根本问题点是它的胃酸，我们如果处理掉它的胃酸的话，它这咳嗽现象可能会得到相对的缓解。所以我们中医在辨证上面，在治疗上面是很确定的，要知道它的症型。辨证在它发生原因在哪里，是这样。所以民众也要自己清楚知道说，到底自己咳嗽是什么样原因造成的。那如果在中医上呢，不同的咳嗽要怎么样？有不同的治疗方法吗？对，像如果说是一个外感咳嗽，像现在说有些风寒啊、流行性感冒，我们当然是用流行性感冒的药物啊，像我们很简单的，中医常用方一个麻杏甘石汤，这个是一个治疗一个外感风寒性的一个咳嗽的东西。但是如果说你像刚刚提到一个逆流性的一个肠胃的一个问题的话，我们可能要一些类似泻心汤。泻心汤，中医讲心是指心下，心下就是胃的位置，就是说来处理你的肠胃的一个问题来从而来治疗你一个因为胃酸逆流刺激的一个喉咙问题。所以它的一个，因为它辨证不同，它下的处方会不一样，所以这可能要在医师在临床上面的一个仔细的做一个检查，门诊做一个了解，这样子你的咳嗽才得到一个真正一个治疗。那除了在治疗上那如果民众呢，他如果在求助医生之前呢，他想要先分辨一下说，我这到底是外伤还是内伤，我可以分辨得出来吗？比方说是咳嗽的数量呢、颜色还有时间的多寡，这有关系吗？有，你看有时候像最近我们就以最近门诊的例子很多人突然觉得昨天晚上凉了一下，今天早上起来就是咳嗽打喷嚏流鼻水，这我们很知道他一定是感冒了。这个时候我们是从感冒上面来做处理啦。然后如果说我经常是半夜睡觉的时候，或者早上一起来嘴巴会苦苦的，喉头有点酸酸的、刺刺辣辣那种感觉，这个你可能要考虑是不是胃酸的关系，或者是说你肚子饿的时候容易咳嗽，或者吃比较饱的时候容易咳嗽，这有时候我们可能要考虑是不是肠胃的问题。那这个我们可能用药上面就会有点不一样了。像我们说，如果说只是一个简单的一个感冒早上起来，因为昨天稍微凉一下，因为假如现在天气还热，你真的除非说很严重的被传染到，要不然的话一些小小感冒，我们处方很好用的东西，你用那个葱白、葱段，用给它滚水给它泡一下，然后放一点点黑糖或者放一点蜂蜜，这个就是一方面润喉，一方面我们葱可以那个去风寒、去外感，这可能就有点稍微的一个缓解作用。但是如果说你是因为你的肠胃道的一个逆流，造成你咳嗽的慢性咳嗽的现象，这个时候你可能就从饮食上面特别注意。但每个人我们知道胃不好最主要刺激性的茶、咖啡啦、冰的、酸的、辣，那些当然是不能碰的。除了这个以外，有些人对某些食物可能会比较过敏、比较敏感一点，这个可能就
看你的经验啊，你哪些食物你吃了以后你特别容易渴，容易不舒服，这个东西我们可能先暂停一下，先不要吃，这样会比较好。就是要注意一下，随时自己吃的东西就对了。对对对刚有讲到，就是说用葱段啊来泡水、泡糖水，平常呢虽然喉咙没有问题哦，但是平常也可以保养一下气管。也不是，它是有一点点稍微一些类似我们说一些风寒，我就稍微可能。因为像有时候晚上可能比较刮风、比较凉的时候，你觉得好像还不是热的，穿个短袖出去散个步，然后吹了风回来，怎么打几个喷嚏，隔天早上起来觉得喉咙有点干干，要咳。这个时候润喉一下就对了。对，轻微风寒外感可以用。那如果是一个润喉保养，它是蜂蜜茶。蜂蜜柠檬茶就很好了。OK， 好，今天非常谢谢黄医师来到节目中详细的解说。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到新闻现场。